各位好，我是小 A， 欢迎各位再次观赏的《战地武器介绍》系列。从今天开始，小 A 将介绍一些我认为2018年1月31日官方武器平衡补丁后的优秀轻机枪。我认为不少玩家认为，上次官方武器平衡补丁之后，游戏中不少优秀轻机枪在战场上的有效发挥程度没有像更新前那么好了。这主要因为大多数轻机枪的后坐力被官方调高了，更新后玩家也需要更长的时间拉起武器的金属镜开始射击了。不过在上次那个更新，像大多数游戏中的武器，轻机枪的子弹最高伤害在近距离被官方提高了，远距离的最低伤害也被官方提高了。现在游戏中的轻机枪更适合在中距离使用枪架扫射，或者在中距离站稳了射击，不像以前轻机枪可以像突袭枪边打边跑。不过游戏中的轻机枪还是一种非常有效的武器。从今天开始，小 A 将推荐几把我认为更新后还是保持更新前那种发挥程度的轻机枪，换句话说，在游戏中具有非常好杀敌能力的轻机枪，适应性也比较强的轻机枪。今天小 A 为大家介绍冲锋式的麦德森轻机枪。这把武器我以前介绍过，但我认为上次武器平衡更新后，这把武器还是游戏中的一把神器轻机枪。游戏中的麦德森轻机枪是一把战地武器，玩家不需要购买任何战地的游戏扩展包。想解锁冲锋式的麦德森，玩家需要达到支援兵职业等级E级，然后用200的人再解锁它，所以这个解锁要求并不难完成。游戏中还有其他两种类型的麦德森，游戏中还有壕沟战士的麦德森，还有轻量化式的麦德森。在这三种麦德森类型中，我还是喜欢用冲锋式的。游戏中的冲锋式武器后坐力比较小，连续射击的时候比较容易控制。战地的轻机枪有一种非常奇怪的游戏机械，那就是玩家用轻机枪连续射击是越打越准的，射击时间越长，它的子弹布局会越来越小。不过如果玩家使用的轻机枪枪上有枪架，那如果玩家使用枪架射击，轻机枪的精确度会更高，而且很快可以像激光雷射一样跟踪敌人士兵。战地一的冲锋式麦德森是小 A 最常用的一把轻机枪。从数据上来看，冲锋式的麦德森又有一些非常好的轻机枪属性。首先，它的射速在轻机枪里算是比较快的，每分钟最高射速是540发，它打出去的子弹飞行速度也非常快，每秒可以飞800米。这子弹飞行速度意味着这把武器是适合打一些中距离远距离敌人目标的。上次武器平衡更新后，这把枪在近距离只需要4发子弹就可以打死一位满血的普通士兵。这把枪打出来的每发子弹在近距离击中敌人上半身，最高伤害是20发。不过在35米外，它的子弹最高伤害会慢慢降到21，也就是它的最低子弹伤害。游戏中的麦德森轻机枪是使用弹匣式换弹的，它一个弹匣总共可以装30发子弹。当弹匣里子弹通通打光，装弹要花 4.2 秒，当弹匣里还有子弹，换弹总共要花 2.65 秒，所以玩家尽量要保证枪里面至少还有一发子弹，这样子换弹速度比他枪里面子弹通打光的换弹速度快多了。冲锋式的麦德森拥有比较容易控制后坐力，他第一发后坐力乘以 1.8 倍的，陆续几发往上跳后坐力乘以 0.3， 往左右拉后坐力乘以 0.22 度的。只有冲锋式的麦德森枪上是没有枪架的，上面也不能装刺刀。游戏中冲锋式的麦德森我认为是一把非常准的轻机枪，不过我承认用它拉起金属镜射击需要一段时间习惯，因为所有麦德森的金属镜会被麦德森的非常大的弹匣挡住一面，这也是为什么游戏中不是很多喜欢用支援兵的玩家喜欢拿起麦德森轻机枪，因为用金属镜射击的时候，它这个很大的弹匣实在太妨碍玩家眼睛了。不过呢，小 A 鼓励大家还是试用麦德森，因为一直用金属镜射击，多射击多射击就习惯使用它的金属镜了，脑子里不会考虑左侧被一个很大的弹匣挡住了一半。冲锋式的麦德森有这些非常好的优点，首先它的射速在轻机枪类型中算是比较快的，它没有像俄国的 Parabellum 或者美国的 DAR 那么快，但是它的射速没有比 DAR 慢多少。在近距离，如果玩家开第一枪，完全可以先把突袭兵打死的。
第二，冲锋式的麦德森后坐力非常低，使得这把武器打出的子弹非常准，非常容易控制。小 A 刚才说过，游戏中的轻机枪是越打越准的，所以小 A 用这把武器一直是按住鼠标左键，自动射击，打出去子弹非常准，布局非常小。第三，我认为游戏中麦德森的装弹容量正好，30发子弹足够让玩家连续干掉3-4位敌兵。一般小 A 是不会把枪里面子弹通通打光的，30发子弹也适应玩家在中距离压制敌人。最后，麦德森的打出去的子弹飞行速度非常快，每秒他子弹可以飞800米，使得这把武器可以打一些中距离远距的敌人。有时候在中距离，我完全可以用它喷死一位被我压制的敌人侦察兵。不过呢，小 A 承认麦德森有一些非常大的缺点。他第一大缺点就是他非常妨碍玩家视线的一个很大的弹匣。每次玩家拉出金属镜射击，这把枪的左侧的弹匣挡住玩家的视线一大块。如果玩家跟踪敌人，敌人正在往玩家屏幕的左侧跑，这弹匣可能挡住妨碍玩家用金属镜跟踪敌人。有这么大弹匣打死一位敌人，保持金属镜想换一个目标有时也比较麻烦，不是非常方便。这弹匣完全可以挡住脸前的一位敌人。除了这非常妨碍玩家金属镜这弹匣，麦德森轻机枪的装弹时间也算比较长。当玩家把枪里面子弹通打光了，装弹要花 4.2 秒。这换弹时间逼着玩家要保证每次换弹的时候枪里面至少还有一发子弹。战地一的冲锋式麦德森是最适应敌人在近距离中距离交火的，它是非常适应玩家边打边跑这种游戏风格。这把枪的适应性非常强，小 A 不管打什么地图，打一些大型行动模式还是打一些小的团队子战模式，冲锋式的麦德森是一把非常可靠的武器。在近距离我可以用它腰射喷死敌人，也可以用它的非常快的射速打死其他用轻机枪的玩家，或者打死用医疗兵半自动来福枪的士兵。在中距离我可以用它压制敌人侦察兵，也可以拼得过一些使用半自动来福枪的医疗兵。虽然说冲锋式麦德森的金属镜非常妨碍玩家射击，但是小 A 还是建议大家使用它的时候拉起它的金属镜，按住鼠标左键向敌人喷。这把枪没有什么其他的技巧，打到三四发的时候它的子弹会非常准，我用这把武器常常可以爆敌人的脑袋。其实游戏中冲锋式麦德森的手感非常好，这把轻机枪的手感根本不像轻机枪，它更接近我们以前熟悉的战地三、战地四的突袭兵武器。我使用它的时候一直按住鼠标左键，然后慢慢把鼠标往下拉来控制它的后坐力。为了避免它那么大的一个弹匣有时候妨碍我跟踪目标，我一般是用我腰射的准心先瞄准我想打的敌人，然后我再拉起我的金属镜的。这样子我拉起金属镜的时候敌人正好在我的准心当中，我不需要考虑左侧的非常大的弹匣。现在大多数武器玩家多用多用，自己脑子会养成习惯，告诉自己不是左侧那么大的一块弹匣，自动会跟踪往左跑的一些敌人。但小 A 认为在近距离脸贴脸的这种射程，大家不需要拉起他的金属镜，直接可以用他的腰射来把敌人喷死。最后，因为这把武器的造型有点怪，有不少战地一玩家认为这把枪比较丑，不像大家熟悉的一些用枪带或者用枪箱换弹的轻机枪。麦迪森的传奇花纹也不是非常好看。不过呢，小 A 是一位实用主义的玩家，我一场结束后还是看我的分数榜的，哪一把武器可以帮助小 A 打到分数榜第一名，我就会用这把武器，不管它样子多么稀奇古怪。好，那么今天小 A 就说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这一期的小 A 战地一武器介绍视频，我们下期再见，请大家保重，感谢大家一直支持我，拜拜。